欢迎来到高分纪录片频道。福寿螺，你知道福寿螺的天敌是谁吗？福寿螺不是什么蜗牛，也不是什么田螺，而是平螺科平螺属的软体动物，成壳高七厘米。它和田螺长得很像，都有螺旋状的螺壳，很多人容易混淆它们。但是它们也有明显的区别，田螺的外壳坚硬，尾部较长较尖，而福寿螺的外壳比较薄且脆，尾部短平。福寿螺虽然名字好听，但是农民却恨它，恨得牙痒痒。福寿螺是杂食性动物，什么都喜欢吃，尤其是水稻，简直是它的最爱。福寿螺喜欢爬到水稻上啃食叶子，导致农作物减产。它们吃饱了就开始繁殖。别看福寿螺小小一只，繁殖能力非常强，一次性能生产一坨粉红色的卵，高达200至600粒，比母猪还能生，再孵化出一堆福寿螺，整片农田都不用要了。福寿螺原产南美洲的热带和亚热带地区，中国台湾地区首先引入食用，后来发现它的口感不是很好，很多人不喜欢吃，于是纷纷弃养，结果一发不可收拾。福寿螺在田野大量繁殖，迅速蔓延开来，尤其是我国的两广地区，气候条件有利于福寿螺生长繁殖，一度泛滥成灾。要知道，消灭一个泛滥物种最好的办法就是吃。田螺人人都喜欢吃，为什么偏偏福寿螺没人吃？不是不想吃，而是不敢吃。福寿螺除了喜欢吃水稻外，也会吃动物的腐肉，腐肉容易滋生各种细菌和虫卵，福寿螺把腐肉吃下去后，也把这些虫卵吞下去，因此成为寄生虫的宿主。科学研究发现，一只小小的福寿螺体内有6000多条寄生虫，如果没煮熟吃下去的话，简直是要人命。再加上福寿螺的口感没有田螺好，基本上没什么人吃。在南北美洲的沼泽地区，生活着一种特殊的鸟类，它们不吃虫子，也不吃农作物，而是专门吃有寄生虫的福寿螺，它就是蜗鸢，也叫做螺鸢，是鹰科齿鹰亚科的一种中型猛禽，体长约45厘米，臂展有1.2米。它长得十分奇怪，从头到腹部都是深是板灰色，只有尾部是黑色，尤其是它的眼睛呈现深红色，如同一双血轮眼。蜗鸢主要以福寿螺为食，有时候也会吃吃海龟，凡是带壳的都逃不过它的樱桃小子。它们主要栖息在沼泽、湖泊等水域附近，依靠火眼金睛寻找水面上的福寿螺，盯上一只福寿螺后，立马俯冲下去，用爪子抓起一只福寿螺，飞到树上撩螺。福寿螺唯一的防护就是它坚硬的外壳，但是在蜗鸢面前只能算是一层纸。蜗鸢的爪子十分锋利，像牙签一样刺开螺壳，然后用喙去撩出螺肉，直接吞进肚子里，一口就能炫一只，吃完了再寻找下一只，一天下来能炫几十只福寿螺。由此可以看出，蜗鸢确实是福寿螺的天敌，如果我国引进它，说不定可以灭一灭福寿螺的嚣张气焰。福寿螺除了入侵我国外，还在入侵到世界各国，比如日本、韩国、菲律宾和印度的。但是福寿螺在印度却没能像在我国那样泛滥起来，为什么福寿螺到了印度却栽了跟头？其实靠的还是印度人的嘴，在我们眼里福寿螺是非常脏的，但是在印度人眼里却是不可多得的美食。印度有着严格的种姓等级制度，贵族每天能吃饱喝足，自然不会碰福寿螺，但是平民就不一样了，他们能吃到的东西非常少，尤其是肉类，于是平民就把魔爪伸到了福寿螺身上，他们提着桶跑到田里捡螺，无论是田螺还是福寿螺都不放过，然后做成各种美食，煮的、烤的、炸的，凡是能吃的做法都做一遍，再加上自制的咖喱，那味道不要太香，一口就能炫一只，单单一个月的时间就有成吨福寿螺葬送在印度人嘴里。福寿螺遇到了印度人简直是倒了八辈子霉。由此可以看出，人类是福寿螺最大的天敌，如果我们也吃福寿螺，估计福寿螺也不会在我国泛滥成灾了。对此你有什么看法？